别担心了，我们现在就去银行给你的朋友玛莎去汇款。谢谢你。不客气。那个我也相信啊，她很快就会跟她的丈夫取得联系，然后你也让你朋友别太担心。哦。好。啊，对了，老婆，你有那个你朋友的这个汇款信息吗？对，我有的，今天给我。给过你了是吧？对对对。把这个钱汇完了以后，我带你去吃汉堡。呀，我不想吃饭，我的朋友跟他的袋子有问题，我不想吃饭。你该吃饭吃饭，我们去解决问题嘛。等会儿去买汉堡包，你爱吃汉堡，我们吃汉堡，好吧？好，谢谢你。我们现在就出发，对不对？一会儿就到银行了。好。对，今天还刮大风啊。哎，娜娜，我的身份证在你包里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，那就行。不好意思，娜娜，对，是这个办公室，是的，是的。哎，你好 ，Hello，Hello， 娜娜，哎，秘书你好。对，妹你好，你好，坐啊。Hello， 小哥，哎，好久不见了。对，嗯，这又麻烦你，今天想。没事。汇钱就是乌克兰娜娜有乌克兰有个朋友啊，就是我现在不知道这个钱能汇不能，就是我之前都是用西联嘛。嗯。娜娜那个名字有吧？对，我有名字有康。嗯，就是现在西联能不能汇啊？现在大部分都不用西联了，现在 SWIFT 的正常走 SWIFT 的汇款就行。那 SWIFT 的是不是还是要卡号是吧？对，要 SWIFT 的相关你的账号。啊，账号就是那个银行卡号是吧？嗯，对。老婆，有没有卡号？有啊，有卡号就行了。因为我们之前汇的话是西联，只用名字就行了。对，用名字。而且快，这个汇过去要多长时间？只有名字就行。对，这是我的卡，对，还有身份证，是吧？对，对，信息，然后把那个啥提供一下。啊，那个账号。把我的护照要不要？你不需要，我又不用你的账户汇的，娜娜。不好意思，我接个电话啊。啊，没事。刚不好意思啊，你接个电话。没事，工作要紧。您这样。嗯，行。我看一下。还是写一下吧。嗯，对，还是写一下吧。对，可能看了这个。嗯。写清楚点，把卡号那。嗯。工作忙不忙呀？还行吧。什么时候放假？嗯，明天。明天，哇塞，那我们今天来了正是时候呀！明天就放假了，娜娜，人家。哎，这个是麻烦你了。这个现在为什么西联不汇了，不能汇了？那可能有些主要是还是合作的问题吧。啊，现在和西联用的比较少了，各银行都是这样。行，只要能汇就行。我们还担心不能汇了。老公。嗯。我的朋友妈手机讲少的钱。啊，对了，这个大概时效多久？因为我之前用西联的话是比较快，当天就能收到。嗯，一般的话两三个工作日。两三个工作，那没这么快。要签到节前的话，具体到的话，到时候会，对，会联系你。星期一的可以。哦。大概两三天，不确定呢，因为过节了，过年了嘛，对不对？人家也放假，明天都放假了，所以我们这个也要等。嗯。对呀。真的好。行，写完了吗，娜娜？肖哥，你大概这次大概会多少钱？老婆，咱们说是给多少呀？三万吗？格里夫呢？三万了吗？对，三万的话，对，你帮我看一下，三万格里夫呢？嗯，对啊，他要两万嘛，但是我们给三万。谢谢你。嗯，差不多是5600。5600多。嗯，对。可以，那你帮忙操作一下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好了，娜娜，哎呀，没事。我们要吗？买机票。呀，说了，好，不说了，娜娜，好。啥意思？不说了。可以了，啊。已经好了，这一说。谢谢吗？啊，不用谢。哦，谢谢，又麻烦了。没事，再见。啊，应该的。老婆，走吧，不用担心了吧？对，我现在可以睡觉了，我可以吃饭。对，你跟你朋友说，让他等两天。我现在给他监控了，我可以说。好。哥，等一下。哎。
哎，怎么？新春礼品啊！啊！你还送礼物干嘛呢？我们 VIP 客户都有的，都有的。谢谢你，但是我们有礼物。没有。你太客气了，你。我们的新春礼品。谢谢。好，我们下次给你带礼物。可以，没问题。但是我是，你请我吃饭就可以了。好，谢谢啊，谢谢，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好，下个再见。再见。走啊，老婆。老婆，汉堡到了。哎呀。太多汉堡了，不多，就四个。哟，赶紧吃吧。两个人不可以吃这个。可以，咱们一天都没吃饭，赶紧吃吧。这是什么？可乐，你就不要了。我可以喝可乐。不可以。哎呦，这是我的。老婆，赶紧吃吧，趁热吃。等一会儿，我现在给我的朋友们是北京的，我在吃。好，那我先吃了。娜娜喜欢吃牛肉的，那就把牛肉汉堡给娜娜。这是鸡肉的，小的。啊，我现在吃了，我饿了。啊，那是你的手。请点赞、关注、评论哦。